枇含有一种称为枇杷叶的草药，被广泛用于缓解咳嗽、喉咙痛和喉咙不适。枇杷叶中的活性成分具有镇咳、祛痰和抗炎的作用，对咳嗽和感冒症状有一定的缓解效果。枇杷除了可口的味道和营养价值之外，它还拥有缓解咳嗽和喉咙不适的功效，这得益于枇杷叶中含有的一种称为枇杷叶的草药。枇杷叶是一种传统中药，被广泛用于中国和其他亚洲国家的咳嗽和喉咙不适的治疗中。它含有多种活性成分，包括镇咳、祛痰和抗炎物质，这些成分能够舒缓喉咙的刺激和炎症，缓解咳嗽症状。1. 镇咳作用。枇杷叶中的活性成分可以镇压咳嗽反射，减少咳嗽的频率和严重程度，能够帮助人们在睡眠和日常活动中获得更好的舒适感。2. 祛痰作用。枇杷叶中的成分能够促进呼吸道分泌物的排出，有助于清除肺部和喉咙中的痰液，这对于有粘液堵塞和痰液困扰的人们来说非常有益，能够减轻喉咙不适感。3. 抗炎作用。枇杷叶含有抗炎物质，能够减少喉咙组织的发炎反应，缓解喉咙疼痛和不适感，这对于喉咙受到细菌或病毒感染引起的炎症非常有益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虽然枇杷叶具有缓解咳嗽和喉咙不适的效果，但严重的咳嗽或喉咙问题应该咨询医生的建议。